一首那个《余罪》送给你们。我是 MC 正野人，308170，欢迎你的到来。喜欢的话，评论转发，牛牛牛！曾经，我的梦想特别的简单，简单，我只想当一个片警，守住家里的水果摊，对，让我的家人不再受欺负。可我的一生，就被你们的计划彻底的改变了，改变了。有的时候我真的很想问，真很想问，精英那么多，你们干嘛非得选我呀？干嘛非得选我呢？不是黑色，平秋，我恨你，我恨你。你们说我太混，肩章对于我来太沉。那天跨了警校的门，我却来过的狠。曾经梦想那么的简单，守住家里的水果摊，当个片警也很心安，只是心有不甘。曾经不求你把我夸，只想守住那个家，忘了那些伤疤，戴上了面具出发。世间再也没了余罪，磨得那么的干脆，刀山火海都不能退，哪怕再苦再累。曾经为了一句称赞，给多少人下过绊，从此余罪烟消云散，只剩下了余小二。我还留着那枚钻戒，你说那是你一切，仅仅是他们几个月，却流了一辈子的血。我要忘了我的姓名，因为我是特情，待都世道安宁，谁会记得一字灵。从此放下了轻狂年少，忘了那些骄傲，是再也没了吵闹，只留下了一个零号。我只带着我的伪装来掩饰我的心慌，小人就让我来当，我转身踏入了铁窗。年少轻狂，男儿本性都只有他们一条命，遇见你我的三生有幸，笑着说我的命很硬啊。前方多少先亲先祖，没有人能说清楚，怪只怪我命太苦，为了你我愿意赌。多少次我都想放弃，多想转身就离去，只怕负了这次相遇，负了我们的回忆。多少人拿我当妻子，多少人想让我死，既然已经走到此，我便不会轻易停止。看着女神悄然塌下，那就断了这牵挂，再险再累都没怕，我还有什么放不下。再看一曲大兄姐，我的人生我来写，这颗心硬如铁，为你流尽了一身血。这颗心支离破碎，又有几人能体会啊？这一生问心无愧，我还仍是我余罪。感谢七楼的朋友，感谢六楼五楼的朋友，还有地下室的朋友，你们好吗 ？MC 正经人叫你前锋，给你发号。每天早上30817010点钟，我们不见不散。喜欢的话，你就转发评论，扭扭扭。